Hello everyone, welcome to English Corner. The topic we're going to talk about is life lessons in Rudyard Kipling's If. 好，我们今天来聊聊有一个人叫 Rudyard Kipling， 然后他是那个诺贝尔文学奖的得主，他写的一首诗叫 If， 好，如果点点点怎么样。那在这首诗里面呢，会有很多的 life lessons， 好，人生哲学，人生哲理。那我们首先 please turn to page 3， 我们来看看这首诗。好，这首诗呢，你会看到它有四个段落，那以诗来讲我们叫做 四个 stanza， 好，左上角麻烦你自己写个一，第一个 stanza， 那右左下角就是第二个，然后右上角就是三，你把它一二三四，那右下就是第四，好，总共有四个段落，四个 stanza。 那写诗呢，好，同学我们看一下那个每一行每一个 line 每一行的第一个字，好，你这样一眼扫下去，是不是看到很多那个频率很高 if， 好，所以这首诗的那个 title， 它的 title 就是叫做 if， 如果点点点啊，好，那这首诗每一段啊，它有它主要的意义，我们等一下会稍微说明一下。那这首诗的重点就是在右下角，好，第四个 stanza 的最后两句话，好，同学你把它画起来。那这两句话是什么意思呢？好，我们来看文章的时候就会发现咯。 Please turn to page 4， 来第四 page 4， 好，第四页。 Poems have the power to move us, inspire us and guide us to do great things. If succeeds in doing all three， 好，他说那个诗啊，一首首的诗 poems， 它有具有这样的能力。它有什么样的能力呢？有三种，一个句子一个动词，所以遇到第二个动词我们用 to， 所以是 to 怎么样， to move us 写个 v， 写个 v1， inspire us 写个 v2， and guide us v3，这三个动词是对等，它通通放在 to 的后面，所以是原型，原型，原型， and 原型，在最后一个动词前面加个 and。 那个诗啊，它会感动我们 move， 不是移动搬动，是 touch us， 是感动我们，而且会鼓励激发我们，inspire 就是 encourage， 鼓舞我们， and guide us 给我们指引方向去做对的事情，而且是很厉害的事情， great things。 那这首诗呢， if succeeds in 在哪一方面成功，同学所有的介系词后面动词接着要加 ing， 所以 ing 圈起来。这首诗它成功的做到了这三件事情， move us, inspire us and guide us， 好，这么厉害，我们来看一下到底是怎么样。 Written by Rudyard Kipling, British Nobel Laureate in Literature and first published in 1910, the poem contains advice from a father to his son on living a good life. 好，那这首诗的主词就是在那个斜线的部分，逗点后面斜线的部分， the poem， 这首诗的主词是不是这句话的主词是 the poem， 这首诗，所以前面是用 PP 啊， PP and PP， 这首诗是被写成的，而且是被出版，所以那个 and 的前后划线的部分是对等。这首诗是被谁写的啊？ Rudyard Kipling， 这个大写 RK 这个字，那他是谁啊？他就等于后面的 British Nobel Laureate in Literature， 诺贝尔文学奖的得主，前面等于后面，所以他是同位语。然后呢，他这首诗第首次被发行Published 在1910年的时候，哇，距今100多年的，但是大家还在读它，表示说它一定有它特别之处。这首诗呢 contains 它包含的 advice， 它包含的人生的建议来自哪边啊？同学括号的部分是修饰前面的 advice， 从一个爸爸好给他的儿子的人生的建议在哪一方面 on 在哪一方面呢、啊？介系词后面 ing 圈起来，在如何过一个好生活方面，爸爸给儿子一些建议 live a good life，或者是你可以讲 lead a good life， 就是过着点点点的生活。 The speaker raises common circumstances on one may encounter in life and explains the best way to confront each of them。 好，他说这个作者啊，他就提出这边的 raise 是提出，他提出了一些 common 非常平常的一些生活的状况 circumstances 一些状况，然后括号的部分是形容词修饰前面的 circumstances， 然后呢那个 one 前面省略的 which 或是 that，这个状况是每一个人在生活中都会遇到的，好的状况，好，所以它是那个受词，受词可以省略，受词的冠带可以省略，而且他解释了这个作者他提出来，而且解释，好，所以同学前面的 raise 加了 s， 后面的 explain 也是加 s， 因为他的主词都是 the speaker， 他解释什么呢？ The best way to 做什么做点点点的方法，同学介系词是 to， 最好的方法，什么样的方法呢？去对付 confront each of them， 你
你遇到这些状况的时候，你要如何去应付它 ？Confront each of them， 每一个状况。那什么意思呢 ？It was one of the 20th century's most beloved poems, and its words of wisdom remain relevant to this day。好，他说这首诗是哈，同学那个 was 就是等于，它是哈，同学我们看到 of 由后面往前面发译，它是20世纪最令人喜爱的诗 ，most beloved 就是大家所喜爱的诗。当中的其中之一 ，one of 就是其中之一，这些东西很多当中的一个，所以 one of 后面当然是复数的名词，所以 poem 要加 s 哈，它是大家最喜欢的一首诗其中之一，而且啊，它的那个字里行间充满了智慧之语 ，words of wisdom 哈，智慧之语，它的智慧之语仍然哈，仍然到现在 是有相关的 ，remain relevant 跟现在的。人生在生活处事上面仍然是有相关的 To this day 直到现在为止到底相关什么呢好同学我们来看一下第二段他开始要讲第一个 stanza 了 The poem begins with advice regarding how to behave righteously in the face of unrighteousness 好他说这首诗以点点点为开始以给儿子的建议 begins with advice 什么样的建议呢 regarding 就是 about 有关什么东西的建议好括号的部分是当 regarding 的受词有关如何要行为要正直 how to behave righteously 好你如何行为举止叫 behave righteously 就是正直的 in the face of 当你面临到点点点当你面临到不公不义的时候同学 UN 带符号所以 righteous 就是正义的 unrighteous 就是非正义的 NESS 圈起来是名词字尾所以呢当你面对到不公不义的时候你要如何还是要行得正做得直如何呢很困难啊同学你也许要花一辈子的时间去调试自己 When people are hostile toward you remain calm and steady 他说当人们对你有恶意的时候 be hostile toward 这边的 toward 就是 to hostile 就是对谁有敌意的你要怎么样啊 remain 这边是那个祈使句你它的主词就是 you remain calm remain 后面接形容词你仍然要保持冷静啊而且你要保持镇定 steady 这很困难啊通常人家就是一下子就骂回去了对不对 Have faith in yourself when others blame or doubt you, but be receptive to constructive criticism. 好他说对你自己要有信心 have faith in, 好对某人要有信心这边的 faith 可以换成 confidence, 好祈使句它的主词都是 you, 对你自己好同学主词是 you, 受词也是 you, 所以我们的受词就变成反身代名词 yourself, you have faith in yourself, OK, 主词受词同样的时候我们那个受词会改成反身代名词 yourself, 你要对自己有信心啊当别人责骂你的时候 blame 就是责骂你或者是对你怀疑的时候 doubt,或对你怀疑的时候但是啊你对于 constructive IVE 圈起来形容词有建设性的 criticism 批评的时候你必须要保持开放的态度 be receptive to 就是你要诚心的去接受它 No less important is the quality of patience for without it the fruits of your labor may be lost 这件事情真的很困难啊当人家骂你骂的时候你还要沉下心来听听看有没有那个有没有真的是可取之处然后你再就你的缺点去改进这真的非常困难我都做不太到啊所以各位就那个边走边看啊好慢慢学来同学那个否定字 no 当句首后面要倒装所以这个句子原来的主词是 is 后面的 the quality of patience 耐心的特质齁Quality 就是特质 ，patience 就是耐心。耐心的特质 is no less important。同学 ，important 就是重要。No 没有 ，less 就是也是带负号，负负得正。所以呢，他负负得正就是说 ，the quality of patience is very important。好，他说耐心的特质非常重要啊。因为同学这边的 for 就是 because 就是 since 就是 as。好，同学你自己带话。因为如果没有它，好，这边的 it 就是 quality of patience。如果没有耐心的话那你劳动的成果同学这边 labor 就是你的劳动 fruit 不是水果就是你劳动的 result 结果也 有可能会付之流水 maybe lost 因为耐心很重要 and if people despise you or spread lies about you be truthful and refrain from returning the hatred 同学我跟你讲啊人在江湖走啊出不来混的总是要还的、啊、所以同学凡走过必留下痕迹所以你不要想说哦，我现在努力
很像立刻没有看到结果，你错了、哦、那个时间一久大家都会看得到，那你时间拉长也许好的结果不是现在给你啊、哦、就像我教学生，那学生也许现在在我手上成绩不是很好啊，可是他也许某天他上了大学忽然开窍，把我所讲的 某一句话在心里记下了，那对于他没有很讨厌英文，他继续持续不断的去学他的英文，也许他的开花结果不是在我手上，是在未来的某一天啊、哦、对不对？所以同学 be patient， 要有耐心啊、哦，而且啊，如果人们 despise you， 当人们鄙视你 look down on you， 就是鄙视你，看不起你 despise， D-E 本身就是带负号的意思，当人们看不起你或者是在散布你的谣言 spread lies about you， 这边 lies 就是谎言，就是到处在讲你的坏话，那这个时候你还是要忍住，同学忍啊忍啊，心字头上一把刀要忍啊， be truthful， 你必须还是要非常的公平的对待，好，非常的正直 ，and refrain from， 忍住，不要，好，同学，这个 from 带负号，不要，它是介系词，后面 ing 圈起来，不要 returning the hatred， 好，不要用 hatred 怨恨来报答别人，好，就是不要。就是不要人家对你不好，然后你也对他不好啊，好，就是不要以牙还牙。Doing so is the only way to put an end to the cycle of hatred and dishonesty。好，同学，这句话就冤冤相报何时了啊？好，如果你要这样翻比较文言一点的话 ，Doing so， 同学这边 so 代替之前讲过的这个句子，自己参考一下。你如果这样做的话，好 ，doing ving 当主词，动词。单数，所以是有意思。你如果做这件事情的话，做这件事情是唯一的方式。同学，这个意思就是等于，它是 the only way， 是唯一的方式。去做什么呢 ？Put an end to， 结束，结束什么呢 ？The cycle of hatred， 就是那个愤恨、怨恨的循环，就是冤冤相报何时了。And the dishonesty， 同学 ，dis 代负号 ，honesty 就是诚实 ，dishonesty 就是不诚实啊。你要把这些不好的东西做个了结。In addition, it's essential to be modest and humble。而且，好，同学，前面叮咛你第一件事情，后面还有事情要叮咛你，所以你要用 in addition。除此之外，除此之外，这件事情是很重要的。It 就等于后面的划线的部分。真正的主词是 to be modest and humble is essential。Essential 就是 necessary， 就是 important。就是非常重要的，你必须要保持 humble， 必须要谦虚啊，谦卑啊，同学，谦卑，谦卑，再谦卑，是非常重要的事情。好，那就是这个第一个 stanza， 那接下来我们看一下第二个 stanza 在讲什么。 The second stanza focuses on pursuing one's dreams and suggests that people do so in a balanced manner。 好，那就第二段啊，好，第二段 focus on， 聚焦于，同学 on 是介系词，后面动词要请回答 ing 啊，好，所学 ing 圈起来。第二个它就是聚焦在要追求某人的理想 ，pursue 就是追求某人的梦想，而且建议你 suggest that 建议人们应该要做这件事情，做什么事情 ？So 就是 pursue one's dreams， 好，就是代替之前讲过的一个动作 ，in a balanced manner， 以点点点的方式。同学这边的 manner 就是 way， 以一个平衡的方式 ，balanced 加了 ed 就是形容词，什么意思呢？什么叫做要平衡的追求你的梦想 ？As the speaker explains， you can dream and think, but your dreams and thoughts should be translated into rational and direct action in the real world. 好，他说 as 就是如同这个作者，他在这个诗里面，他要解释给你听啊。他说，你可以做梦，而且你也可以那个天马行空的这样乱想，但是你的梦想还有你的想法，必须要转化为 be translated into， 好，必须要转化为 rational， 要合理的 reasonable。而且要转化为一个 direct action， 你要化为，不要把想法化为行动，在哪里啊？ In the real world， 什么意思呢？你每天在那边想说啊，我的英文下一次我要考好一点，我要考好一点。可是当你想完之后，你又继续埋头在那边打电动，这是没有用的啊。好，如果你这边想说啊，我下次我英文要考好一点，想完了，然后你开始制定计划。好，就是我一天背十个，一天背十个，好，总有一天这几千个生字一定会被我背完。同学，这叫做 be translated into rational action， 你要化为行动才有用啊，每天在那边空想是没有用的。Of course, you have success and failure in life， 好，当然呢、啊，好，你就说老师，我下定决心啊，我写下目标啦、啊，我付诸实行啊，我每天背十个啊，可是我月考还是考差，有没有可能有啊？为什么啊？这就是人生啊，同学，有起就有落。
因为在人生当中，你有可能会遇到 success 成功跟失败啊，失败完之后就成功，成功完就失败，起起伏伏，这就是人生啊。有一天你总会懂的。You need to accept both with grace and continue to persevere in either case 啊，你必须要接受两者。这边的 both 就是前面讲的 success and failure 哈，你成功了很高兴啊，但是不要高兴太久哈，而且赶快准备下一步。当你失败了，你也不要气馁太久，下一步好好检讨，好好改进，下一次就换你成功啦。你要如何的去接受它 ？With grace， with 后面接名词当副词用，所以这边的 with grace 就是 gracefully。你要优雅的接受成功，优雅的接受失败，这没有什么大不了的啊，起起落落嘛。好 ，and continue 继续不断的努力不懈叫 persevere。In either case， 同学 either 两个状况当中的其中一个。好，这边哪两个 ？Success and failure。好，这两个，不管你是成功还是失败，你都要。持续不断的努力啊！我不知道你们对那个《孙子兵法》有没有研究啊？那个《孙子兵法》在最后面啊，然后我看过很那个《孙子兵法》那个白话文，然后他写到最后跟你写的乱七八糟，然后写到后来就是一个 conclusion 结论，自强不息就是四个字，自强不息。你的人生当中就是要不断的精进自己，那你不进步啊，同学，那。水不进则退啊，你不进步啊，后面长江后浪推前浪，你很快就会被淘汰掉。Furthermore, when others distort your words and deeds, always push forward with your eyes on your goals. 前面讲要那个要努力，然后不要畏惧成功或失败，而且我后面还有话要交代，所以我会用除此之外 ，furthermore， 好，然后它的代换你必须要非常像顺口溜一样能够背得出来。Moreover, besides, in addition， 好，这些必须要很熟喽。同学，高三生，身为一个高三生，这些代换是非常基本的。当人们啊曲解 ，dis 就是代父哈，不好的意思。当人们曲解了你的话，还有你的行为 ，dis 就是 behavior。当人们曲解你，你第一个想法一定是生气。啊、但是除了生气之外，你还要 push forward、啊、你还要继续往前看，而且要 with your eyes on your goals。 同学 with 后面接受词再接 suppose 不语，这个片语很难去翻译啊，就 表示附带状态。什么意思呢？你必须不断的 一边前进，而且你的眼睛要看着你的目标持续不断前进。好 ，with your eyes， 好，你的 eyes 要在哪边呢 ？On your goals， 好，你的 goals 就是你的目标，你的眼睛在盯着你的目标，持续不断前进。好，那同学，我们这边有一个文法小教室啊，你就自己整理一下。如果你心有余力的话，你自己整理。那如果你觉得说老师我负担太大，那你就直接把它跳过 ，OK 的。Even if your plans end up as failures, you should pick yourself up and try whatever you can to start again。好，他说。哎，即使啊，好，同学这边的 even if 叫即使，如果后面这个状况成立的话，啊，它有没有可能不成立？有可能啊。我是说，如果你这件事情成功的话，如果你后面这件事情成为事实的话，哈，所以 your plans end up 以点点点做结尾，哈 ，end up as failure。如果你的计划最后还是以失败做结尾的时候，好，那你怎么办呢？你应该要 pick yourself up， 好，把你自己再捡起来。什么意思呢？鼓起勇气 ，and try whatever you can。同学，括号的部分当 try 的受词，这边的 whatever you can 就是无论你可以做的事情，打三颗星。你这一课的复习的句型哦，无论点点点哈。你要试到你没有办法试为止，比如说我 一次背十个，可是我背到后来都忘记了，那我下次一次背二十个好不好？可以啊，就是你就试试看嘛。那你就说老师，我那个拿生字卡背我好无聊，我可不可以用线上的 Quizlet 那个网站背生字？可以啊，同学，你要想办法不断的去尝试 and to start again， 这样你才会有成功的时候啊。